据我母亲说，她听到了外面一声特别大的响声，就像什么东西爆炸了一样，那种响声。但是我实际上作为我来说，我好像连那个声音都没听见。你就看到一个啤酒瓶在你前面，忽然间就亮起来了，越来越亮，这个光越来越亮，亮得特别亮，刺眼。然后忽然间就眼前就黑了，我甚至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儿，摸脸，哎，怎么全是水呢？邻居家的小孩，他把那个，就是有一天就是元宵节那天嘛，他就跑来问我借了一个那个啤酒瓶。哎，我说他借这个东西干什么？我跟出去看看吧。那个就跟出去看看，我就看着他把这个没响的那种鞭炮啊，把它剥开，把里头那个药倒到这瓶子里，然后他就把那个火柴扔进去了。就是据我母亲说，她听到了外面一声特别大的响声，就像什么东西爆炸了一样，那种响声。但是我实际上作为我来说，我好像连那个声音都没听见。你就看到一个啤酒瓶在你前面，忽然间就亮起来了，越来越亮，这个光越来越亮，亮得特别亮，刺眼。然后忽然间就眼前就黑了，我甚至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儿，摸脸，哎，怎么全是水呢？然后就还尝了一下，舔了一下自己的手，觉得很甜甜的、腥腥的，哇，觉得是不是血啊？就这种感觉，就当时特别害怕嘛。所以您刚才问我疼不疼，但实际上真不疼。它确实是一件很悬的事儿。那个医生跟我母亲说，你这个是我们建院以来这双眼啊，你这个年龄伤到这么深的，这还是第一个。他这个为什么会这么寸呢？你就是让我在4米远的地方，我拿着这个玻璃往他眼睛上扔，我也不能扔2个眼睛都10环呢。我从小是被我爷爷奶奶带大的，就是我父母他们是天天在外面做生意，1个月才能见到他们一面，有的时候好的时候1周才能见到他们一面。自从看不见之后呢，就他们也放下了手里所有的生意吧，就等于天天陪着我，给我买各种各样的好玩的。那个时候的什么变形金刚啊、忍者神龟啊、什么特种部队，我全都有。我一直没觉得自己跟盲人这个词儿会有什么联系，我都觉得自己是个病人。生病了，你东奔西跑，你去治这个病，它有可能会治好的。他们当时也是跟我这么讲的嘛。什么时候你好像知道你好不了？就是在看到有的时候，我妈经常在我睡觉醒来的时候，在抱着我哭嘛。然后还有就是我们邻居有的时候经常过来串门的时候，跟我妈小声说话的时候，这个孩子这将来就是长吁短叹的那样啊，长吁短叹的，然后这将来这个怎么弄？这不是毁了吗？然后别回头弄得跟咱们镇上的那个算命的那盲人似的。哎呀，我天，这话对我刺激太大了。我是能看见的时候也见过他的，就他的状态是，我也不知道他会多少天才会洗一次头，然后拿着一个盲杖，达不到沿街乞讨的程度啊，他是属于那种就是强行要给你算一卦那种。你要是就是说哎不行，我这有事儿，你别弄我了，他就开骂你了。我就想我一定不要成为这样的人，我可以让自己成为一个盲人，但是真的不能让自己成为一个可怜虫，您知道吗？我还是第一个，就是在专业萨克斯比赛当中跟健全人一起啊比赛，健全选手当中第一个得第1名的残疾人。刚开始呢，或许是就是兴趣爱好支撑，觉得啊，真挺喜欢这个萨克斯的这个音色的啊。从什么时候开始下决心一定要把它
就是演奏好呢？是因为我们快从盲校毕业了，当时因为学校要把乐器收回嘛，那我就没有萨克斯吹了呀。当时呢，我爸和我妈就决定给我买一把萨克斯。这个乐器啊，它挺贵的，得2、3万吧。当时我们家的条件是最困难的时候，全国各地几乎都走遍了，去治这个眼睛，把家里所有的这个积蓄几乎全部花光了。所以在那样的一个情况下，给我买了一把萨克斯。你知道当时我的那个心情其实不是很高兴的，我觉得我能把它弄好吗？当时我记得我拿那个 IC 卡电话往家打，我说妈，怎么买萨克斯了呢？我爸给我送过来了。他说啊，你不要有压力，我们没想说你将来会把它吹成什么样什么样，我们就是想，就是有一天我和你爸不在这个世界上的时候，你看到它，就像我们还陪在你身边一样。哇，你知道，就是那种感觉，用现在的一个词去说，就是瞬间泪目，你知道吗？就我拿着电话，那个手都在抖。我说妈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不能让家里的这个钱白花。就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天天练习，至少8个小时以上。其中有一个萨克斯老师，我印象特别深，就是我的专业启蒙老师丁成老师啊。我去他家打算就是拜丁老师为师的时候，丁老师跟我说：“哎呀，我是搞音乐教育的，我不是搞特教的，我不知道怎么把你教好。另外，我的学生都是要在外面得奖的。”哇，我觉得这句话太刺激到我了，就觉得好像是不是我就肯定不能得奖呢？我觉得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就是特别下定决心，我就是不单要得奖，并且一定要得这个第1名的奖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说老师，那这样我先这个能不能先试一试？您先教教我看一看。后来就从那个时候开始，等于正式拜丁老师为师嘛。然后就一直学萨克斯，后来也参加了一些比赛。我觉得我没有给我手里这个萨克斯去丢脸。得奖之后回来，丁老师见面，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，第一句话我印象特别深：王琦是我的骄傲。说就是我教过很多学生。他是最特别的一个，不是因为他是视力有残疾，是他花的这些努力，他一个人能等于我10个学生的努力。需要补充胶原蛋白了。对，19年结的婚，他是我同事。我们是19年的时候正式办的婚礼，以前都不要，那还刷码，想不开，刷码。我觉得他挺靠谱的，说话比较算数，经常可能不轻易的答应一些事情，但是答应的事情还基本上就是妥妥的落实好的那种，你会觉得比较踏实。我就希望呢，就是，如果可能的话，就是跟家人生活在一个城市里，啊，然后呢，我们平时的生活也比较平静，啊，拍拍短视频，有时间呢我们就直播，然后吹吹管，他拉琴，我们一起讨论音乐，听听音乐，最近有什么比较好的曲子，我们一起合作，我觉得就很好啊。喜欢萨克斯的朋友，喜欢音乐的朋友，也可以加入我的粉丝群，名字叫做墨镜哥萨友小分队，欢迎大家的加入啊。团是出访了103个国家了。我自己呢，我从07年来的，60多个肯定有了。比如说像什么，
你像非洲那个塞内加尔啊，对，塞内加尔、南非的我都去过，津巴布韦我也去过，特立尼达多巴哥呀，这些地方，洪都拉斯应该现在也没有跟咱国内是没有跟咱中国建交的一个国家，没有建交的国家是不能挂对方的国旗的。但是我们在有一次演完出之后，我们要走了，我们从酒店出发，你知道吗？他们就破格破例的为我们升起了一面5星红旗。当你看到5星红旗在一个没建交国家上空飘扬的时候，那种感觉是一辈子都不能忘记的。他们听懂了你要表达的东西，他们认同了咱们中国的文化，他才会有这样的反应的。我们在那个好像是塔吉克斯坦演出的时候吧，那个我们在演到倒数第2个节目的时候，马上就是最后一个节目，忽然间剧场停电了。这是我演了这么多年出从来没遇到过的一件事儿。啪的一声，就灯就灭了，音响也一点声音都没有了。哇，我们当时全场演职人员都傻了，你知道吗？当时我爱人出了个主意，说那个，哎呀，赶紧就直接上去把最后一首给演完。我们团长、我们团领导说，对，就按照这个来，就按照我们正常的流程来。您知道电声乐演奏啊，你像电吉他啊、电鼓什么，它都不插电，它是没有声音的，一点声音都没有啊。你该弹还是弹你的，我们就按照这个流程上去，歌手也全部上去，把最后的一个节目当成了谢幕。让我们没想到的事儿是，台下所有的观众都开启了手机的闪光灯，台上台下是黢黑的，但是那个星星点点的那个光就像星星一样的，你知道吗？你就感觉到好像台下的观众是真是走进了你的世界。虽然是一场演出事故，但是我觉得那场的《天下一家》是从来没有那么完美过的。其实当我把会徽举起来或者按在大地上的时候，没有在想哇，这个我真的很高兴啊，没有这种感觉。当我在下场的时候，我们在撤场的时候，我从耳机里听到我们导演组老师在给我们鼓掌，说：“亲爱的孩子们，你们表现得非常好，我爱你们。”就这种感觉，你知道，你一下就觉得哇，自己被肯定那种感觉，真是有一种瞬间泪目的感觉，真是眼睛里含着眼泪下来的。因为我是全盲，就是一点也看不见。我是在之前会有一些惶恐的，其实可能是。对健全人来说，一个比较简单的动作，但是对我一个一点视力都没有的，这样的一个，觉得还是很困难的。其实对我来说，我不知道练习最终的那个结果是好是什么样子。就是每一次别人对我的正面的评价，或者是就是不太好的评价，比如说这个动作做的不好看，包括导演老师也经常纠正我这个动作，说这样表现有点太有表演的成分了。虽然我不知道我练习的到底是有多少遍，但上千遍来说，那是肯定会有的。当我把会徽举起来的一瞬间，好像就通过这个会徽看到了外面的世界一样，这种感觉。我甚至可以感觉到导演组在楼上那种焦急的那种表情，也能感觉到全场的观众的那种目光，甚至也能感觉到好像电视机前我父母在看着我，就那种感觉。那种自豪感可以说是从内向外的，因为不是说，你为你自己自豪，其实你也是为咱们中国8500多万残疾人去自豪。今天因为有那个老师要过来拍一下我这个录这个，要录一下像啊，专属大号啊，大 V 啊，大 V 的啊。大家也可以去关注一下啊，那个北京良子访谈录啊，那是一个很好的账号啊，纪录片的账号啊，谢谢啊，谢谢。